正末偏交末，画出枝干，从上往下，从左往右，有粗有细，中号养好，条上灯红，笔尖胭脂点出五瓣梅花，每个花瓣可由两笔组成。藤黄加花青，调出嫩绿，在每个花朵下面可画三到四个小叶。小笔浇墨中锋，点出花萼和花托，用花托把花朵连接在枝干上，浇墨里蘸一点胭脂，细细的画出花心。每个花心的末端呢，可以点一个小圆点，同样小笔在枝干上加一点墨点，增加肌理，梅花这就画好了。